天消息，台中市在下午3点多突然下起了倾盆大雨，气象局针对太平区发布了一级淹水警戒，大马路严重积水。另外在大里区有好几处路面因为瞬间雨势宣泄不及，仿佛变成了一条小溪。放眼望去，大马路变成汪洋一片，即便汽车机车都已经放慢速度，依旧溅起超高水花。台中市在下午3点多天空被乌云笼罩，过没几分钟开始雷雨交加，气象局第一时间针对太平区发布一级淹水警戒，有民众惊呼连车子都快要被大雨冲走的感觉，真的很吓人，都快看不到路了。大里区有多处道路因为瞬间雨势宣泄不及，造成严重积水，就怕会衍生交通事故，民众也急忙呼吁骑士骑慢一点，骑慢一点，不是在玩跑跑卡丁车。另外在马云头溪水势迅速飙涨，仅剩大约2公尺水位就会淹到路面上，不少人望雨兴叹，希望大雨不要淹到自家内造成灾情。天哪，有民众将积水画面分享到网路，只见一个塑胶制的储物箱像小船似的就顺着水势漂流而下，多处积水淹到民众脚踝处，幸好雨势大约在1个多小时左右停止，积水也渐渐退去，没有灾情传出。记者梁志祥台中报道。